我是新京报记者于金明。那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呢，是 G2 京沪高速花桥入户检查站的位置。那么明天呢，也是原定的一个工作日的一个节点。那么我现在所在的这个地方呢，也是属于北上海的一扇北大门。那么这里的车流量较往日有所增加。在每根通道上面增派我们的执勤警力以及卫健委的工作人员参加筛查工作的这个工作人员，让他们通行的时候呢增加通行效率。没在的话帮我报身份证。志愿者呢现在是每天将近200个人左右，分四班倒，一班是6个小时。卫生防疫这一块呢，我们有专人的来指导，就是如果有湖北籍的或者是武汉这方向来的重点地区的人员呢，进行一个测温，如果发现有一些可疑的情况呢，会引导到那边的诊疗室进行一个规范的处置。这个非常理解的啊。你们大概这样等了多久了？已经这边没等多长时间。那你们知道高速免费通行的时间延长了吗？知道的呀。啊，那你们这是按计划回来还是？就是按照高速收费嘛，为打工就为了免这个高速嘛。要是高速延长能延长，我们不是还不回来呢。在到达检查点位之前，提前将四扇车窗落下，然后呢把空调关闭，降低车内温度，避免你在筛查点的时候造成你这个体温呢是虚高，那么影响你的这个通行速度。